煮面啊，我也吃。我一锅端上来，大哥就是好啊。你开始煮面了，晚上不搞点大餐吃吗？越着急晚上也吃啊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你好吗？为什么你一唱歌狗就要叫？羡慕呀！我头一次，我能唱他不能唱啊！我头一次能听说狗羡慕人唱歌，他不能唱啊，着急。你会做饭吗？你饿吗？还好，弄点面条吃。神呐，发着光的你。范大哥，我们的好大哥呀吧，带你飞。我们五个人在这围观，我们六个在这围观大哥煮面。好看吗？大哥，我觉得好看。大哥，我也觉得。他们居然说你做面不好看。那这样，把烧烤那边的阵仗先布置起来。走，我们去。哇，这温度可以了。福州这福建啊，真的是生活是挺好的。嗯。哦，你看下面那些易燃的都给我们放好了。这基本准备好了，就菜拿过来烤就行了。哎呦，其实在这儿睡会儿挺好，还有一点残阳。感受一下。来吧，就位吧。这老爷几个老爷们在这躺着眯一会儿，还挺壮观的，真的挺好看的，镜头一定特别好看。海报就出来了，在这可以拍海报。不行，我得去陪一下范老师煮面。三包汤好像也不够哎，不够。吃面了，我端，我端，我端。带你飞。哇塞，哇塞，哇塞，真的，哇塞，哇塞！哎，大哥咋不来呢？大哥还在工作呢。大哥还干啥呢？老板起了。哎呦，哎呦，我的天！你妈，神啊！别管了，走了，过去吧。对，他办完事，真的教我做人，做人的道理，
全学到了。大哥，你吃吧。好了，把碗洗了，反正就是这种做人吧，值得我们学习一辈子。日子轻吧，结拜就在这儿，结拜了，结拜来，结拜。干啥呀？范大哥在上。干啥？我陈哥有面吃。邓超、范志毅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死。好大哥，大哥，好兄弟，好大哥，三弟。他们刚才在厨房结拜，结啊，拉面三兄弟，对，拉面三兄弟，结拜了，结拜了，对。范大哥在那儿把所有的碗都洗了，台面全擦了，这种做人的道理。一会儿我们6:30嘛，这自己弄的要不用，烧烤下去烧烤，哦，是吗？哦，这个又是强项，范大哥很厉害，范大哥平常喜欢露营的，哦。谢谢。还要吗？抱歉，我演人就爱喝茶。太贵了。哇塞！再来点吧。不来了。不，等会一会儿我们马上要去吃的。食材呢？在下面吗？我去看。一会儿这是我们自己吃的，否则没得吃了。这个必须得拿出来，否则不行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冻的东西要化冻。哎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再排练一次。五哈，哦哈，哦哈哈哈哈啊！我们去棚之前再排练一次，必须排，一会儿进棚了。老舅，哎，咱赶紧！现在风和日丽，我觉得录这首歌正好，充满了能量。今天太适合录这首歌了。各就各位，把自己的词儿拿出来，朋友们。我的词儿已经在这儿了。哦吼！哇，努力啊，哥，努力。词儿，你怀疑哥的记忆力？Ready， 朋友们 ，Ready， I'm ready， Yeah， Listen to the music， 低头扮舞头，差不多 ，Sexy， Yeah， 五哈，五哈，就快跟我走吧，五哈，五哈，我们现在就出发，五哈。哦哈，快跟上你的欧巴，哦哈，哦哈，哦哈哈哈啊！前方的路有多遥远？一路上花有多娇艳？有你的身旁多耀眼？让我们一起去冒险。就算是风大风吹多么狼狈，有你的 ，It's a good day。绕口令，口令绕，绕令口令口绕，全国各地到处跑，心里装着珠海套，中朝城和起高调，老舅爱往水里跳，鹿晗往面凑热闹，范老师也一起到。夜晚太漆黑，空虚又乏味，赶紧用美食把自己包围。眼前门就说赶紧让我妈把午饭着落，用铁锅炖了你们都是我哥，是我许下小天哥。五花莫名其妙，一帮人不晓得来了做啥，带着礼物想回去了，回来这面孔也不要啦。五哈，五哈，就快跟我走吧。五哈，五哈，啊一路山花有多娇艳，有你的身旁多耀眼。让我们一起冒险，耶！就算是雨打风吹多么狼狈，有你陪。It's good day。非常好，我觉得进棚前有这样的信心，和这种实力 ，OK 了。
现在王冕有点